你讲我都彭佳慧唱歌会好听，有导演讲我都唔好听。导演各有喜好啦，大家对，所以啊，我希望就可以做到现在，就是用减法把唱歌这件事情变得，我还是难的，但是大家听起来要是简单的，因为我觉得越简单越可以感动人。假使讲到奖的话，唔咩迄个奇葩就会安慰冲，可是你2次得奖，其实离很远，距离很远，距离20年。嘿，第一次是新人奖入新人奖，对，啊，结果迄第8届角斗梯26届，难得。对，刚你这中间会有挣扎，或是我还没唔好，弄冇，我有一种，因为刚刚很后生啊，某太受金曲奖的影响只是有几次受邀当金曲奖的颁奖人，他颁奖本便宜拄到评审，我离开世界在停车场拄到评审，还记得林秋离老师。我问林秋离老师，因为当年我就发了一张专辑，是例如说那时候是2000年好了，2008，那我是受邀2009年颁奖，但颁的奖项是08年的创作作品。我就问林秋离老师说：“老师，为什么我没有入围？”那时候还是个非常母羊座的彭佳慧。对耶，就完全想到什么就林秋离老师在停车场抽烟，立刻问他。对啊，不过没话说到影响，因为你在四川风其实是成绩很好的啊。可能我得奖是一个新人奖，所以我也是突如其来，竟然可以有金曲奖这件事情，但是之后得奖之后，没上得到。